今次我会打三分钟三回合的比赛，我会比较着重爆炸力的训练。这一刻从未为自己的梦想退下一步，终有一日我一定可以成为传奇人物。我以前就叫老鼠的，但好像打来打去都没女粉丝，改做米奇。大家好，我是廖宪宗，花名米奇，是这间拳馆的教练。嚟紧我会参加 KF1 百万拳王，6月27号8点，记得支持我。